试一下这个东西。洗完头了，让我看看是吹风机好使还是它好使。带强力吹风机上厕所。这吹风机风力这么猛的吗？然后去吧。等我回来。已经打开了啊！原来它的名字叫做涵道吹风机，而且它的电机是无刷的。它配过来的东西有合格证、使用说明，还有充电器啊。这个电池我要说一下，兄弟们，27800毫安，21伏的，而且它的分量还不轻啊！哇，我看它那个圆视频啊，嘿，它的风力都快要赶上台风这么猛了啊！兄弟们，你们装上试一下啊！装好了啊！哟，声音蛮大啊，来试一下。可以啊，咱们就去试一下啊！刚才用它吹，老弟的脸都变形了啊，咱们也来体验一下。这是得劲啊！看它地上的树叶，用它来吹一下，看它行不行啊，兄弟们，看好了啊！哇，兄弟们，你看，确实挺得劲啊，这个风力。兄弟们，我准备了一盆水啊，来看好。我看兄弟们，这水居然稀里糊涂往上飞啊！哇，盆底都吹飞了啊！这个风力确实可以啊，已经回来了啊，兄弟们。刚才在户外你们也看到了它的风力有多得劲啊，吹的那些东西噼里啪啦的。不过你们在镜头上面可能感觉不到它的风力有多大啊。我准备了一把刻度秤。另外还准备了我家里面经常用2100瓦的风筒，咱们来激光对比一下啊。好，开机，就这个高度啊，我就直接开到最大。看到没有，兄弟们？它吹出来的风力大概就是100克左右啊。好，再拿这把来试一下啊，同样的高度，这么高对吧？好。哇，看到没有？它降到了780、770左右了啊，直接是这个风筒的7倍风量，哦，确实挺得劲的啊！如果你们喜欢的，可以按时购买啊。